我是不是给你添乱了？为什么突然这么问？那天你前小舅舅来了以后，是不是说咱俩的事儿了？我真的不想给你添乱，我知道你都已经够累的了。哪有啊？你帮了我这么大一个忙，再说了，我这一步只要迈出去了啊。 就甭想有人再给我拉回来，这些事儿早晚有一天会结束的。不骗我？我骗你就是骗自己呢。好，你这句话我会记住的。今天干嘛这么认真啊？我一直都是很认真的，好不好？哎，师傅，陪我去个好地方吧。什么地方？ 一个能让我们俩忘记烦恼、做个美梦的地方。哎哎哎哎，不都说好了吗？不能让我失足。女仆咖啡厅，5分钟以后再进来啊。你要乖乖的，吕不凡，听我的话，你才可以忘记整个大上海。 这是给您的，给我这干嘛呀？您摇摇就知道了。主人，您回来了，需要我为您做点什么吗？ 解释一下，就是干嘛呀？我在带你做梦呀！不是你这梦也太飞了点了吧？求求主人，你别醒，飞就飞一次嘛！以后只要你摇这个铃铛，我随时都会出现，满足你的所有要求。还你！哎，我说你能不能？ 别老过这二次元呀！我实在跟不上你这节奏。我想好了，这是最后一次，我愿意为你离开二次元的世界，跟你在三次元的世界里一起生活。如果你能像我一样和喜欢的人待在一起，那就能忘记所有不开心的事情了。 你还愿意跟我住在一起吗？喂，妈。啊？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啊，行，您别着急，我现在就过来啊，我现在就过来。 不管回家的路有多黑暗泥泞，都要记得回来哦，因为我会在这一直等着你。